大学生特种兵旅行之极限24小时吃遍西双版纳，早上9点到西双版纳了，5块钱到告庄的直通车坐了，春梅粉档吃了，种类很多的手抓饭吃了，凉拌春鸡脚吃了，泰式生腌虾吃了，活蹦乱跳的真不错。越南小卷粉吃了，芒果糯米饭吃了，老挝奶茶喝了，小车坐了，星光夜市去了，滨江夜市逛了，向往的生活去了，包浆豆腐吃了，傣族竹筒饭吃了，泰国巴拉达吃了，牛肉干巴吃了，按摩按了，烧烤吃了，照片拍了，玩好了回家了。